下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当下的一言一行是因还是果？我们当下所受的是果报，我们的思想言行是因啊，所以当下的时候有因有果啊，决定你逃不出因果啊。既然知道有因有果，那你要种善因啊，要种好因啊。底下还有大概还有十个问题，现在时间到了啊，这下面问题呢我们留到这个下一个星期五再解答啊，谢谢大家。